大家好，我是巩岩，来自中科院苏州生物医学工程技术研究所。我今天和大家分享的这个故事啊，是关于突破光学衍射极限，打造观测微观世界慧眼的故事。首先，我带大家看一组数据，这是世界卫生组织公布的2018年世界癌症患者，那么有1810万患者，那么有960万死于癌症。那么我国呀是人口大国，那么我国每年也有很多这个癌症患者，那么我们国家平均每分钟就有7人被确诊为癌症患者，那么每5分钟啊就有5个人死于癌症。实际上，所以在我刚才说这句话的时候，可能已经有5个家庭啊永远失去了他们的亲人，这个数字非常惊人。那么这个也是非常痛心的事。那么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情况呢？问题到底出在哪儿？癌症的机理是什么？那么我们怎么去准确的诊疗癌症？怎么去发有药物有效的治疗呢？那我们下面来看一张这个宫颈癌海拉细胞。这是海拉细胞呢，实际上是研究细胞的一个小白鼠。那么这个细胞大约在尺度有10个微米。我们如果研究癌症的话，那不仅要看这个细胞的轮廓，我们还要看到这个细胞里这些红丝、这些小绿点点，这样蛋白质它们这些微细的结构。那么这个结构呢，它的尺度一般在10纳米左右。那么用常规的显微镜，刚才说的列文虎克发明的显微镜肯定是实现不了这个事情的。还有一件让全世界都很恼火的事呢，就是我们全世界的人口啊现在在逐渐老龄化。那么随着人口老龄化的发生，那么老年疾病学术名词叫神经性退行性疾病，这个人数也大量的增加。那么这是一个阿尔茨海默症，俗称老年痴呆人的大脑。那么这个大脑和正常人大脑相比啊，它严重萎缩。那么现在全世界都不知道这种阿尔茨海默症老年痴呆是如何发生的，衰老如何导致这个阿尔茨海默症这种老年痴呆发生这么大的变化。那么要研究这个机理，首先我们就要看清神经元细胞它是怎样的结构，尤其更微细的结构，以及神经元细胞如何传导信号这样的一个过程。那么用传统的显微镜实现不了，那么我们就需要今天发明一种更高分辨率的显微镜，这就是我今天向大家介绍的超高分辨荧光显微镜。有了这个超高分辨的荧光显微镜啊，我们就可以看清我们从来没有见到的微观世界。大家都去过医院，那么都做过 CT 核磁这样的检测，那么这种检测它的尺度啊只在这个器官或者是组织水平，那么它的尺大小通常像达到这个几个微米或者是几个毫米这样的量级，像我们血管或者是肺癌肺脏或者是这个骨骼。那么有没有办法看清更小的这个细节？因为我们的生物学家要看清病毒，要看清蛋白质这样尺度的这个微细结构。实际上是我在这里想跟大家说有这样的显微镜。那么是什么显微镜呢？就是电子显微镜。电子显微镜和原子力显微镜可以实现这个事情。那么电子显微镜和原子显微镜有个最大的缺点，它们不能够进行活体细胞这个观测，所以说也不能够实现这个我们达到的目的。那么什么样的显微镜可以呢？传统的光学显微镜可以干这个事儿。大家刚才知道了光学显微镜在我们很小的时候就知道，那么大家知不知道光学显微镜它的分辨率极限或者它能看到最细的这个物体的尺度是多少呢？那么实际上呢，传统光学显微镜它只能看到200个微米，200个纳米，就是0.2个微米这样的两个尺度。为什么不行呢？那么我要从这个光学显微系统它的成像原理说起。光学显微系统对一个理想的物点，如果经过光学显微系统之后，它会成一个弥散的斑，就像我们这只想看到这只小猫，它是一个，如果把它比喻成一个理想的物点的话，那么经过显微系统它就变得模糊了。一个点是一个模糊的，那么两个点经过显微系统之后依然是模糊的。如果两个点离得足够远的时候，我们能把它分清，就像我们左边这幅图。那么如果离得足够近的时候，我们依然能分开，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认为它是一个极限的水平，像中间这幅图。如果离得很远的时候离得很近的时候，那么我们就很难把它分清楚，实际上是模糊了一片。那么这个极限的距离是多少呢？那么在1873年呢，德国有一位伟大的科学家叫恩斯特·阿贝，他通过严格的理论推导，就给出了这个距离。
那么就是这个公式，那么 D 等于兰姆达除以 2N sin 阿尔法。人们为了纪念这个伟大的科学家，把这个公式刻到了他的墓碑上。那么通过这个公式，大家看，如果我们在可见光波段，就是兰姆达等于400纳米的时候，N 和 sin 阿尔法都可以等于1的时候，那么我们能看到这个光学显微镜的极限分辨率是多少啊？实际上只有二分之兰姆达，那么就只有200纳米。这个公式的发明啊，实际上确实解开了困扰科学家们多年的一个困扰难题。那么能达到显微镜能达到多少分辨率？但是同时呢，也像魔咒一样束缚了科学家的思维。人们一直想找到一种办法破解这个魔咒，使这个显微系统能够看清更细的这个物体。非常有幸啊，这三位科学家脱颖而出。为什么呢？因为他们是非常聪明的人。怎么聪明？我想这里边有个很重要的问题，就是他们发明了这个荧光显微技术。荧光这个大家知道是一个物体在高能量的光作用下产生的光，那么叫荧光。那么荧光有什么特色？一会儿我会讲。那么为了纪念他们在超面显微系统做的贡献呢，这个2014年诺贝尔化学奖颁给了这三位科学家，这里边有两个美国人，一个德国人。为什么是化学奖而不是物理学奖呢？因为光学显微镜它是一个物理学的问题。这里边有人知道吗？为什么是化学奖？那么我们接着往下看，我们要看看这个，首先看一看这个获奖中的化学家，就是美国人莫纳。大家都有一种这样的感觉，就是我们在一个黑暗的场景森林里，可以看到萤火虫，一群的萤火虫在飞舞。那么如果你想单独看一个萤火虫飞舞的时候，实际上这个是很难的事情。但是莫纳呢，在生物界里他实现了这种，就是只看一个荧光分子闪亮，这就是他的一个贡献。很重要的一个贡献就是他发明了这种荧光分子的开关技术。当一束高能的光照射到荧光分子的时候，它就亮了。那么如果我们再用另一束光，又可以让它熄灭，就像我们开关自己家的这个灯一样。这个就是它很重要的贡献。这个技术实际上是超分辨荧光技术的一个很重要的化学技术，所以说它颁的是化学奖。那么受它的启发啊，美国一个科学家叫白茨格，他把这个单分子这种开关的技术应用到了显微系统上，那么发明了一种光激活定位显微技术，那么叫 PAM 系统。它就是通过像左面这个图，不停的光每个图都在闪烁，每次我只看到一个点，同时把它的这个位置定下来，那么通过很多幅这样图像的叠加之后，就可以看到最左边最右边图这个很细小的这个差别。那么就相当于我们看一个星星的时候，看一个银河系的时候，如果我们看不清，那我们只让一颗星星亮，那我们看所有的星星的时候，那么分别都成像的时候，我们把它重叠起来，就可以看到整个的银河系。这个时候我想这个银河系一定是个高清的银河系。这里边我想说一个小花絮。实际上这个贝奇格呀是一个中国的女婿，那么她也是一个富二代，那么她不想去接家族的企业，而醉心于这个显微系统的研究。这张图显示的是她在自己家客厅的时候研究的这个获诺奖的这个帕姆显微镜。那么他正应了现在一句很重要的话，那就是如果你不想做科研，那你只好去不想做那个百万富翁，那么只好醉心做自己的科研。第三位获奖诺贝尔奖呢是叫这个德国人叫黑尔，他发明的技术实际上是受激发射损耗显微技术，叫 STED。 那么他和贝奇格完全是两个人，他是一个屌丝，他每天为了他最新的这个显微镜事业，他实际上经常去到外边这个找科研经费来做这个事。他有一个更也发明了一种独特的办法，那么什么办法呢？就是当用一束光照明所有的荧光分子的时候，所有的荧光分子都会被点亮。那么我们这时候用另一束像甜甜圈面包一样的这个光去把这些荧光分子周围的光熄灭，那么就只剩下中间一点纳米量级的这样分子的光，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实现了超面。受这两位大师的启发，现在的科学家也发明了很多其他的这个显微系统，像干涉定位显微系统，像激光照明显微系统。那么这些系统啊，在为我们这个科学界，为我们生物细胞研究做出了巨大的贡献。刚才我说了，这两位获诺奖的科学家非常聪明，那么实际上比他更聪明的是谁呢？是这些商人做公司的人，他们的技术
获奖之后啊，立刻有世界的这种四大公司，像蔡司，德国的蔡司、莱卡，还有日本的尼康和奥林巴斯，就把他们技术买断，变成了商品化的仪器。实际上，所以说现在整个全世界显微镜市场基本被这四家公司垄断。那么这四家公司呢，都是百年的这个公司，他们具有悠久的历史。那我们中国显微镜是怎么样一个状态呢？实际上，中国显微镜历史也不短，那么有70年的历史。中国第一家显微镜工厂啊，是1943年在重庆成立的，那么后来搬到了咱们江苏南京，那么叫江南光仪厂。左边这张图是江南光仪厂当时建厂的照片，那么中间是他们的厂房。那么我们国家第一台显微镜是什么时候造出来的呢？实际上是1953年，我们利用东德蔡司，二战的时候蔡司分为了西德和东德两家，那么用东德蔡司的图纸造出来的我们国家第一台显微镜。现在我们国家整个显微系统状态是什么状态呢？我们国家只能提供中低端这样显微系统，那么高端显微系统或者是核心部件呢，完全依靠这个进口。中国显微系统虽然发展的历史不长，但是我们中国绝不缺乏这种有世界眼光的这个科学家。那么2012年呢，中国科学院苏州医工所的所长唐玉国就率领这个团队开展了这个超声变核心部件和系统的研究工作。我呢是2014年有幸加入到这个团队了。我在这个团队呢，主要负责显微物镜的研发。显微物镜是什么？是显微系统的一个核心部件，也可以说是最重要的部件。为什么呢？因为显微物镜的数值孔径，就是刚才阿贝公司下边那个 N 乘 sin 阿尔法叫它的数值孔径，决定了整个显微系统的物理分辨率。我们研究了自己研究了很多的这个显微物镜，那么这张图呢，实际上是我们研究的显微镜的一些照片。大家看起来它们都一样，但实际上它们有各自不同的应用。像最右边的图是我们研发的一个具有世界水平的一个物镜，它的市场可以达到6个毫米，它的分辨率呢可以到0.5微米。它可以用于什么呢？用于我们脑神经细胞神经区域的这个拍摄，因为海马区很大，那么要看清楚的话，必须用这种大市场的物镜系统去研究它。那么紧挨着它的这种物镜呢，可以作为基因测序用。那么最左边就是我手里的这个物镜，实际上是我们国家第一台或者叫第一支这个 NA1.45 高数值孔径的显微物镜，它就是我们超声面系统用的最多的一个物镜。那么物镜大家看了，虽然只有40毫米长，那么它里面是什么样的结构呢？这张图就是它的一个抛视图，它里面实际上非常复杂。那么最重要的，在40毫米这样长度的范围内啊，有大约10几片到20几片这样的小那个小光学元件，其中有的小的光学元件呢，只有米粒大小。这个系统研制起来其实非常艰难，除了它的光学材料，除了它的加工镀膜，那么最难的地方在哪儿呢？就是它把最后把所有的光学件和机械件集成起来。为什么难？因为我们国家缺乏这方面的人，那么我们团队更缺乏这样有经验的这个科研人员，所以说我们当时投非常大。那么后来我们这个在全国所有的光学公司里去找这样的人，终于啊在南京找到了一个我们的一个老的工人师傅，他有18年的这种物镜的装配经验。那我们把他请到了实验室，经过一年的这个反复摸索，我们装出了中国第一支 NA1.45 的显微物镜。但是啊，在高兴没有多久之后，我们又犯了难。为什么？因为老师傅装配物镜啊，只能靠他的经验，靠他的手感，而我们不能复制，也不能保证所有的物镜它的质量和效率都很好。为此啊，我们科研人员又不得不一头扎进了实验室，那么研发物镜装配的一体化系统。现在我可以说，我们已经在这个上完全得到了突破，我们可以有自己的标准化的数字化的装配流程和工艺。在这个物镜研发过程当中啊，团队成员呢经常加班，所以说我们经常要点外卖。那么有的时候外卖很多，我们外卖小哥都送过来，那么饭店老板就直接送过来。所以说我们在研发物镜，不仅把中国的科研事业提到了一定的程度，打破了这国外的垄断，也带动了咱们餐饮行业的发展。这样的故事有很多，那么其实我印象更深刻的是我们这个研发这种双光子时代的这种物镜，这是我们国家首创的这种物镜。那么它的难点主要在哪儿呢？就是在三光束合数，三极光合数，它的精度只有10个纳米，三束激光它的精度不能偏移误差不能超过10个纳米。
相当于什么呢？相当于三艘宇宙飞船在浩渺的空间进行准确对接。为了攻克这个难关，科研人员啊一头扎进了暗室，那么不分白天黑夜的去做。有的时候啊，这个实验结束拉开窗帘的时候，发现外边比屋里还要黑，因为已经是半夜了。我们不仅做了核心部件，不仅搭建了系统，我们同时还研发了具有自主知识产权的产品。这是我们研发的一款四光速这个三维超分辨这个四光速干涉的三维超分辨显微系统。那么这套系统能做什么呢？实事求是讲，它用处很大，可以作为活细胞成像，可以作为药物研发。这样一台设备，国外同类的产品要卖到500万人民币，而我们的售价只有国外的1/3。这个就是用这样的系统拍摄的人体上皮细胞的这个三维图，左边这幅图。那么右边这幅图呢，实际上就是用这套系统下肝癌的活细胞在肝癌靶向药物作用下被杀死的过程。实际上中间那个蓝色的呢是细胞核，外边一圈这种粉色的，那么实际上是细胞膜外边包裹的药物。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药物进入到细胞里边，把细胞杀死。有了这样的系统，我们可以很高兴，因为什么呢？它可以加速我们国家肝癌靶向药物的研发进度，让更多的癌症患者呢得到康复。现在我可以自豪地说，我们医工所啊，不仅做了核心部件研发的系统，最重要的，我们搭建了一套高精度超分辨显微系统这样的研发平台。这种平台呢，可以让我们中国的生物学家或者科学家定制自己的产品，做出世界领先的这个科研成果。同时，我们自己的系统呢，也卖到了美国、日本、以色列以及德国。显微系统，超分辨显微系统虽然诞生只有20多年，但是呢，它在各方面起到的作用都是非常大的。尤其在分子生物学和细胞生物学上，可以说是一场革命性的变，引起了革命性的变化。那么接下来，我想让大家体会一下超分辨显微系统的这个魅力。那么这张图啊，实际上就是小白鼠大脑海马区的一个超分辨显微系统的观测图，左边是常规系统看的图，拍摄的图，大家看实际上是模模糊糊。那么右边实际上用超分辨显微系统拍摄的这个同样区域的图，那么大家可以看到它是驻极在放大，那么放大很多之后依然很清晰。这张图就可以说白了用我们这个用于这个老年痴呆病的研究。这也是一张用超分辨显微系统拍摄的这个海马区神经元丝状尾足运动的这个图像。这种照片呢，可以让我们分清人体是如何感受外边的这个刺激，如何传导信号。这是人体直肠癌的一个组织切片的这个照片，左边是共聚焦的图，那么它最多只有这个200到300纳米，那么右边实际上是它的这个囊泡以及蛋白质分子分布的一个照片。大家看，它可以非常清楚。通过右边的这些照片，我们的科学家可以进一步阐述癌症的发病机理。这也是我们人体宫颈癌细胞的一个图片，它也是把这个里边不同的这个分子、不同的物质能够分得很清，对我们的科研有很重要的意义。这是一个小鼠大脑神经元的树突，也可以看清我们人体如何思考、如何在放电。和大家分享一下我做了30年科研工作的一个体会。那么我想，如果你认准一个目标的时候，一定要坚持做下去。这也就是为什么贝奇格德国科学家美国科学家他不去接家族的企业，而成了一个诺奖获得者，因为他一直坚持超分辨显微系统的研发，最终他成功了。另外，我们科研工作者也有一个梦想，那就是让我们的产品真正的成为走向世界，让全世界用上我们中国自己的超分辨显微系统，让全世界的科学家找到癌症的发病机理，找到老年痴呆的发病机理，研制出更多更好的药物，服务于我们的健康。谢谢大家。